到美国再向你学习一盘。学习得交学费呀、啊。还交学费啊？是呀。好，来，如果我出了，我给你100。这不是你说的啊。哦，来。行，那你先走，红心黑后，出气不愁，你先走。当主簿。上马。鞍马跳。来，进左。出去。我也出去。哎，我进兵。来，进炮。河头堡垒。我先飞象。换兵，河头马路。换了，谁怕谁啊？换。来，打了。来，上吧。我也上马。我先出去。那我也出去啊。来，进炮。哎呀，双炮过河。过河。两个局废了。来，上马。我继续进炮。哼，还想打我的马？你再上马吗？对，我不要了。哎，我上马踩他的马。来，我先吃你马，马你吃。直接吃掉。对，我跟你换。对了。再把马踩了。来，进去。是我的马。踩中兵。哎呀，我想打中炮。踩中兵。行行行，来来来，来拐角马，回马灯炮，哎好，回马灯炮，我退炮，哎呀，我谁真的啊？将军抽我局啊，我先上个士啊，敢打吗？你看我敢打吗？来，边兵吃，哦，打我兵啊，来平炮一将。上士，进兵再登炮，把这个兵先踩了。来平车，平车，哎，回马踩车，进去怎么踩？哎呀，你敢吃马来，拱你，拱你车，敢吃哪个？吃马，蚂蚁吃，太狂了你。真敢吃，你车不要了，我这打一将，车不是给你抽了吗？咋办？吃炮，炮你吃。哎呀，再打。哎呀，一车换双了，勇气可嘉。来，给你象了，炮一象了。来，兵活下。不理你啊，上吧。你看，再进中兵。这两个兵就过去了吗？将军，将军上个相就行了吗？哎呀，三英战吕布，来上吧。我还多两个小兵，这不就稳稳的赢了吗？乒乓，想干啥呀？最近熊和熊和有啥企业他？来。边兵你吃，再吃一个炮。哎，对，先把卒吃，吃炮。上吧。哎呀，这个卒你也不要了，没骑。哎，吃，赶快吃。我退炮。拱他的象。他想退炮，担子炮防守。来，先吃一步马。让你卧槽，回马，回去了。哎呀，上相憋住你，你这马能去哪？将军，将军，上相，来，上马。嗯，进兵拱象，哎，没骑啊，老将控住了，没骑，真没骑。别让他下底炮就行。来平炮。来，现在拱象。哼，别挣扎了。我下象怎么拱？再吃炮。哎呀，平炮打死了，平炮打死了。对，我也看见了，他是平炮猛攻，看都看不住。那送兵嘛，绝杀了这。来，只能送兵。来下了。嗯，先把他的炮拦住。
对，吃炮。来，再吃一步炮。平炮。再滚一步炮。再滚你一步，滚你一步。来，平炮。我再吃你一步。下象。哎呀，又挡不住了，又想平炮猛攻。哎，现在可以退局了，不用送兵了。平炮。哎，现在我可以用车拦住他。来，平炮。来，再吃啊。平炮。哎呀，我再吃啊。你不能常吃吗你？平炮。我到这我就再不吃了。他现在没棋啊，没棋下个象。飞象。那象我车啊。哎，退一步。我进炮。赶快吃嘛，赶快走。平炮。又想猛攻，我再吃你。有完没完了？平炮。那你僵死我，我不能不管吧？那你僵不死吗？现在我就不管了，将军我就垫车了嘛。上个象，你走。将军。将军给你们垫车了嘛？吃你。来退炮。不管你，攻你象。我下象怎么拱？平兵。对，平兵，平，到这就赢了。想的挺好的，来下士。赶快平兵。来上士。来，赶快给你遮住。来，我出来。出来有用吗？我进去，不管你。平炮。没骑走了。敌不动，我不动，来，走。哎，飞象，现在呢？向我去，我再退。回马。回马。吃双，吃双，退就退的吃双。哪有吃双？我一吃双，人家象才就看住了嘛。赶快出来，不然我这车动不了。来，将军。我是，不敢上啊！你要直接下进去吗？哎呀，只有进来。来，再将怎么办？马后抛了。还走？这棋都输了。学费我收了啊。给你。